4月30日，郭碧婷出席某品牌活动图片曝光，荧光粉外套鲜艳亮丽，产后复出状态十分不错。不过刚生完孩子的郭碧婷脸型还是显得圆润了很多，越来越有向太的影子了。我第一个跟大家见面的最好的机会。脸上没有丝毫当妈的憔悴，看来产后这半年时间里她没有被亏待，少奶奶的生活很滋润，不同于以往被质疑，这次郭碧婷的评论区都是赞美的声音。网友大赞郭碧婷产后更温柔了，脸上有点肉反而更好看了，元气满满，状态能打。虽然嫁入豪门，向家带郭碧婷真的是如己出，否则郭碧婷也不会如此滋润吧。老公体贴，婆婆宠爱，郭碧婷真是嫁对了人。